24岁小姑娘长得亭亭玉立，就是一张开嘴，我的妈呀，仿佛掉进了沼气池，那口腔异味熏得人灵魂出窍，嘴巴旁臭，熏得人眼前发黑。我心想，上天还是公平的，开了一扇门，却关了一扇窗。她用了很多清新口气的牙膏漱口水，口臭就是除不掉。来看舌相，舌质红，舌两边鼓胀，说明肝气郁结严重，肝郁化火，舌前几乎没什么舌苔，阴液亏损严重，舌根舌苔黄厚腻，下焦湿。热重，肝郁化火，湿热邪气侵犯脾胃，导致脾湿健运，胃纳减退，就会出现口干口臭的情况，还会伴有心烦易怒、胸胁胀满、口干口苦、爱长痘、小便黄白带色黄黏、湿热不除。用再多去口臭的法子也是杯水车薪。我的调理建议：疏肝解郁、清热利湿，参考龙胆泻肝汤、黄连清胃汤加减即可慢慢好转。另外，切记生活上要保持良好的情绪，饮食上多选择清淡、营养的食物，远离肥腻、辛辣、刺激性的食物。